大家好，欢迎收看爱上电子。今天咱们看这个15B 万用表的输入端，包括这个热敏电阻、这一排电阻，还有这一电阻，还有压敏电阻等。首先呢，我们看一下这个表呢，它是有防反接电路的。这个二极管呢，就是防反接的二极管，它的负极接在正极端，它的正极接在负极端。当我们的电池接反时，这个二极管就导通，使我们这个电压呢就被拉下来了。所以说它是有防反接电路的。但是呢，如果把这个二极管串在这个电路里，应该效果更好。因为我们的电池如果电流大的话，它来不及导通，那么很显然这个芯片也是容易损坏的。好，下面我们就看今天的主题，就是我们这个二极管电容、电压、电阻输入插孔。这个公共端呢，我们刚才说过了，它就是悬浮地，与我们的电池正端的电压始终保持一定的电压差，也就是这个表的公共地是黑表比输入端。红表比输入端呢，这端接了一个热敏电阻，当后极有短路的时候，它的阻值增大，使输入电流减小，从而保护整个表的安全。这个位置这一排电阻实际上就是串联的关系，这端是接我们的红表比插孔，这端通过压敏电阻接公共端，同时呢还通过这个电阻接到芯片的一个引角上。芯片这个引角给我们这个电阻呢提供一个固定的基准电压，同时呢在测电容的时候提供一个交流信号加到我们的红表比端。这个热敏电阻这端接的是红表比插孔，这端是接到这个电阻这端，这个电阻的这端呢是接到我们的压敏电阻上，然后呢这端是通过转换开关接到了这个位置，同时在测量相应的档位的时候还会接到我们这个三极管的这端。这个三极管和这个三极管呢还有这个二极管起到一个保护的作用，这一些电阻呢起到一个分压的作用。另外这个电容和这个电阻串联以后呢，在我们测量直流档或者是电阻档的时候，在转换的时候呢，它能够起到一个消火花的作用。在测量交流档的时候呢，它实际上是通交阻值的。交流的电流包括我们电容档的电流呢，是通过这个电容和这个电阻加到这个电阻上，然后通过这个电位器，然后加到我们的芯片上的。好，下面我们看看详细电路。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图，这端呢这一排电阻就是我们这一排电阻，在这里它起到限流的作用。这个电阻就是 RT1 热敏电阻，就是我们这个电阻，当后端有短路的时候，它的阻值迅速增大，使电流迅速减小，保护了后极电路。这个 RT2 和 R20 并联合成了这一个电阻，起到一个限流的作用。这三个压敏电阻 2V1、2V2、2V3 就是这三个蓝色的电阻。我们看在这一排串联的电阻这端有一个压敏电阻，另一个压敏电阻是通过这儿接公共地，我们这个公共地就是黑表比的插孔。下边这个压敏电阻与上面的压敏电阻一样，是在输入端和中间这个压敏电阻串联接公共地。单个压敏电阻的耐压值是910伏，串联以后达到了1820伏。当前面的电压输入过高的时候，很显然这个压敏电阻会击穿导通，使我们这个热敏电阻的电流增大，从而使这个热敏电阻的内阻变大，从而使电流减小，保护后边的电路。我们这一排杵片呢，就是我们万用表的转换开关的杵片，上边这个杵片闭合呢是测量温度的，这个杵片闭合呢是从芯片输出的基准电压接过来的，它在测量毫伏的时候或者是电阻电容的时候需要闭合，其他的时候是断开的。下边这个呢，我们看这个电容和这个电阻 R1 串联以后，通过234，然后通过电位器加到我们的芯片，也就是我们这个白的电容和这个贴片的电阻。后边这个电阻是我们这个电阻，后边这个电位器是用来校准电阻阻值的，电容档或者是电压档都有单独的校准电位器。
这个杵片和这个杵片呢，实际上是用来分压的。在测量电压的时候呢，这个杵片是闭合的，也就是说把这个位置的电压直接拉到 D。那么这个后边呢有分压电阻，是通过芯片来转换的，主要是呢通过芯片来降低我们这端输入端的电压值，从而转换档位。当我们测量电阻的时候，芯片上端送来的基准电压通过这个杵片，通过这一排电阻加到红表笔上，红表笔所得电压值通过外部被测电阻与黑表笔之间进行分压以后，得到的电压信号通过下边输入，通过这个杵片输入以后进行再次分压来切换档位，最终所得的电压值也是通过这一路加到芯片进行 DA 转换显示读数。当我们测量电容的时候，这端输入的是交流信号，然后通过电阻限流以后同样是加到这端，然后这端呢也是进行分压，这端呢通过得到的电压值通过我们的电容和电阻，然后通过电阻限流以后加到芯片来显示我们的电容值。在测量电容或者是电阻的时候，我们这个杵片呢就是断开的，只有在测量电压的时候呢它是闭合的。所以说呢断开以后，那么很显然当我们测量电容不小心或者是测量电阻不小心接入高电压的时候，这时呢我们这个三极管就会击穿，当它击穿的时候，这个三极管导通，使我们后边的电流增大，从而使这个热敏电阻阻值增大，使电流减小，保护后级电路。这两个三极管和这个二极管就是我们这两个三极管和这个二极管。好，今天咱们就到这里，下期视频我们详细介绍电阻档和电压档以及电容档。谢谢大家，再见。